掌握即时资讯，快乐饭整点新闻。您好，我是高佩轩。新闻首先带您关心台北股市今天的收盘表现。美股道琼指数连续五天创下新高，不过却未能点燃台股突破去年三月中所创高点8170点的市场人气。大盘反而在连涨三天的金融股回档修正波及之下，指数跌破8000点整数大关，中场下跌44点，以7994点作收，成交量为903亿元。面对核四争议，政府将诉诸公投，立法院正朝修法方向来迈进，只要形成共识提案，中选会就会依照办理全国性公投。在另一方面，吕秀莲在昨天适逢日本311核岛核灾两周年，前往新北市递交地方公投提案书，与同样是核四议题，具有全国性和地方性两种公投，时间可能也都落在年底附近，外界关注是否能够同时举办。中选会今天表示，只要提案通过，两者并不冲突。中选会指出，全国性公投是由中选会订定公投时间，地方性公投举办时间则是由地方选委会来决定，各有不同的主管机关，两者个别订定办理时程并不冲突，而且依法规定，所有公投只要成案都得办理。总统府昨天晚间证实，总统女儿马维忠已经在去年与交往多年的哈佛同学蔡佩然在美国纽约注册结婚，两人目前定居香港。对是否启动维安机制，国安局今天表示，马维忠是国安局特种勤务安危对象，如果是在中华民国自由地区以外的地区，则不提供安全维护，但是有安全疑虑时，国安局将会依照一定运作机制执行安危工作，基于安全考量，是相关的做法不便对外透露。12年国教即将上路，高中制新课纲仍在研拟当中，教育部预计今年7月先微调，第一梯次包括了高中数学、自然领域的课纲。马总统宣誓民国103年正式推动12年国教，各界屡有疑虑，其中新课纲确定无法在103年出炉。上周教育部长蒋伟宁与学生座谈，课纲议题也被学生当作是12年国教必须战喊的重要因素之一。因应提问，教育部表示将在今年7月微调高中数学、自然领域等课纲。蒋伟宁也强调，十二年国教是一个工程，应该按部就班推动，不能说打地基的时候就要求把屋顶材料都准备好，课纲将会一步步修订进行微调作业。时间来到2:03。KFM News Update。我是碧玲，继续带您关心宜兰在地新闻。宜兰高商国乐社创设30年，在指导老师黄文亮与黄奎汉父子先后调教下，今年在全国音乐比赛国乐合奏击败北一女等名校，首度称霸全国。五月将应邀到捷克参与国际民俗艺术协会演出，不过出国费用需要250万元，目前还没有着落。社长杨哲豪表示，国乐社第一次受邀到国外演出，但是欠缺经费，希望各界给予协助。宜兰县政府在樱花陵园规划渭水之秋，今年民主斗士奖渭水一年多仍未完成，监委黄黄雄下周将邀文化部、殡务局等会刊。县府殡葬管理所所长陈祖健表示，渭水之秋今年已编列工程预算，总经费约2000万元，期盼明年上半年完成。以上新闻由林碧玲编辑播报。掌握即时新闻，就在 KFM。